传说西游记。从前花果山上有块吸收日月精华的仙石，突然炸裂，蹦出了只石猴。这只石猴在水帘洞向其他猴子展现了自己的一番实力，得到尊崇，然后给了自己美猴王的称号。自命不凡的他也是挺上进的，拜师学艺，努力不懈，练得了一身好功夫，还在深海龙王那里抢走了如意金箍棒。自打自满年轻气盛不受拘束的他，大闹地府阎龙王的地盘，让玉帝气炸了，抓他上天庭审理。但没人拿这只猴子有办法，玉帝就赏了他个小小照顾马的公务员职位。不懂得天庭官阶的猴子开心极了，尽忠职守做的超棒。直到某天发现自己只是一个小咖，一把火烧上来，便大闹天空的蟠桃会，乱吃乱喝王母娘娘的贵妇下午茶，被抓到后直接被丢进八卦炉火中烧。但他是故事主角，又是练武奇才，不但毫发无伤，还在里面给他练出个火眼金睛。出来后离谱到在如来手指上尿尿又刻字，一连串失控行为，直接被压在五行山下500年也是刚好而已。路过的唐僧救出了孙悟空，悟空拜唐僧为师，并保护唐僧去西方取经，一路上不打不相识的收编了三个队友，吃掉唐僧白马的白龙，骚扰嫦娥而被贬入人间投错猪胎的天蓬元帅猪八戒，还有沙悟净。接下来就是他们团队一路上过关斩将，斩妖除孽，黄风怪、白骨精、金角大王、银角大王、红孩儿、车迟国三妖兽、盘丝洞蜘蛛精、灵感大王蝎子精、假孙悟空、找铁扇公主借芭蕉扇、青狮精、白象精、金翅大鹏、玉兔精。关关难过关关过，过不了菩萨会相救。西方取经14年路上，孙悟空一行人遇到81个考验，终于取回真经，功德圆满。